中国9月3号举办大阅兵，大阅兵的背后有哪些没有说出来的秘密呢？今天带您快来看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志玉，今天想跟大家来聊聊9月3号呢，将会在中国天安门广场来一场抗战胜利80周年的大阅兵。好，那你就说了，哇，这个阅兵感觉一定是盛况空前，的确是这样。我们一开始就先带你来看看阅兵这件事情啊。当然呢，进来你会看到很多媒体跟你讲，哎呀，这个阅兵啊，这个有谁哪位这个国家元首要来，哎，哪位国家元首不来，哎呀，背后代表什么样的意义？但今天呢，我们就好好跟大家来聊聊阅兵本身就很有意义。好，你说了，在这个中国呢，他们其实最早的一个阅兵呢，是在1949年中华人民共和国开国的时候，他们当然啦，开国啦，我们要展现一下国威啊，当然要来一个阅兵。所以呢，你看到1949年开始，每年都阅兵，后来呢，它的时间有点拉长。呢，当然就是没有办法，没力气阅兵。但是后来我们看到，从邓小平到后来的江泽民、胡锦涛，乃至于现在的习近平主席，都有对这个阅兵不太一样的一个定义跟想象。我们先来讲最早的时候啊，最早呢，那个叫做军政分工。中华人民共和国刚刚成立的时候啊，那个时候啊，你说政治领袖毛泽东，但是呢，在军方解放军他们有一位总司令，所以呢，在1949年他们的开国大阅兵当中，站在台上的不是毛泽东，是他们的这个解放军的总司令，叫做朱德元帅。好，这个元帅在这个地方阅兵哦。好，然后呢，在你看到时间再开始往后推，再到了1954年开始呢，那个时候不叫做元帅了，那个时候已经开始这个中华人民共和国制度要慢慢建立了，所以那个时候呢，站在台上阅兵的叫国防部长啊，那你就觉得哎很合理嘛，对不对？阅兵当然就是国防部长来负责。然后呢，时间再往前推，后来你看到了在1984年那一年，你就看到了邓小平他站上了那个阅兵台，然后你就看到了哇，那整个中华人民共和国它的一个整个政治的体制呢，又到了另外一个阶段，那个时候叫做军委主席负责制，因为那一年的邓小平他是军委主席，所以他站在那个阅兵台上。然后在时间往后推，你看到后来的江泽民、胡锦涛，那个时候的他们呢，他们就是这个总书记，对不对？那同时又是这个国家主席，然后军委主席，所以就是由他们站在这个阅兵台上。那个时候呢，也慢慢的定下了这个5年一小庆，10年一大庆，10年来一次大阅兵。大概呢，在这个中国他们的一个这个阅兵的历史啊，大约是这样。那当然呢，在这个阅兵典礼当中，当然要来看看这些武器的进展，这也是很重要的哦。因为大家觉得一个国家啊，这个阅兵的时候就感觉是展示我们的国之重器，对不对？我们的军事实力就是一个国家的综合实力很重要的一个象征。所以呢，在每一次的大阅兵当中呢，一定要展现我们最好的军事实力。但是呢，在1949年那个时候啊，当然呢，一开始这个国才刚刚成立嘛，可以说百废待举嘛。那一年的一个这个阅兵啊，真的是现在回看当年的一些历史照片，你就觉得说，哎呀，你也看到这个现在的中国，你看到可以有自制的一些这个轰炸机、自制的航母，你很难想象当年的阅兵到底是拿什么东西出来阅呢？那个年代哦，他们是有这个火炮呢，他没有办法自己走，对不对？哈，火炮呢是用骡马在前面拖，这个骡在前面咔啦咔啦咔啦，然后后面拖了一个火炮。然后呢，你看到那个飞机，有飞机，但是那飞机很老旧，而且飞机数量很少，所以呢，这个飞机飞过去要再飞回来一次，再飞过去再飞回来一次，因为数量太少，所以它要多飞几次哦。这个阅兵是那个年代非常非常的这个艰辛的哦。那后来呢，你看到慢慢进展到变成有这个骑兵大队，骑兵是骑着马，对不对哈？那你现在年代回头看，会觉得不可思议，骑马去打仗，骑马打仗好像古代一样哦。那当然呢，这个慢慢的这个军事的一个实力在提升，然后技术也在创新，所以你就看到了人家形容说，1999年那一年呢，是这个中国第13次的阅兵。13次的阅兵呢，大家现在定义为叫做中国的军事现代化的一个里程碑。因为到了那一年呢，你就看到了，因为在很前面的一个阅兵仪式当中，你看到的武器会是有美式的武器，有这个俄式的武器，然后呢还会有日式的武器，各种的，人家叫这个万国造。但是后来呢，这个中国开始自己有一些军事研发的能力之后，1999年为什么说
说它是一个中国军事现代化的里程碑，因为到了1999年第13次的阅兵，你看到大部分呈现出来的军容都是中国自己创造出来的，自己研发出来的，所以呢才会是一个里程碑。好，那到了今年，看到2025年，我们要看什么呢？有人讲啊，今年你要看的也是到底呢，在过去的这几个年头当中，中国的军事实力又有哪一些的提升？看到了近来的几次战争，你发现了这个无人机，看到了这个 AI 智能的应用，很可能都是未来军事的一个这个技术当中很重要一部分，大家要看这个。另外也要看的是，你看到这几年中美之间的一个这个科技大战、贸易大战，然后呢变成了中国有非常多的技术呢没有办法拿到，那于是呢中国用了很多的方法，叫做用民用的技术转军用，用这样的一个军民合作融合发展的一个方式，有没有可能民用的技术用到军事上来？大家也在看这个部分，有没有是这个被美国卡脖子了之后，它的军事发展在受到了什么样的阻碍呢？还是说突破了这样的一个阻碍，有什么样的新进展呢？这个大家也要看。另外还有一个就是2025年，这也是一个这个地缘政治啊风雨飘摇的一年，所以有人说啊，这次的一个这个阅兵仪式，大家要看的就是一个军容的展现，一个国力的一个展现，告诉西方世界，就是中国是一个泱泱大国，还是一个有军事实力的一个国家哦。所以呢，这有一种展现出来我国力的一个意味啊。所以呢，这一次的一个阅兵呢，想当然了，一定要非常盛大才行。所以呢，大家说了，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，而且背后有非常多含义的一个阅兵仪式。再一个就是大家别忘了，这次的阅兵它的一个名目是什么？它叫做抗战胜利80周年的一个纪念阅兵仪式。好，抗战胜利80周年啊，当然呢，就是要大家不要忘掉了当年中国人是怎么样被欺负的，所以要大家牢记这段历史，勿忘国耻，而且呢，要强军兴国。军事实力呢，当然是一个国家保护自己最好的一个金钟罩铁布衫嘛，所以呢，军事实力当然对一个国家来讲非常非常重要。好，那当然了，讲了这一次的一个阅兵，它到底背后代表了什么样的意义？我们要看哪一些重点之后，来看看大家都在讨论的，到底谁会出席？还有很多人形容说，这一次呢，不仅仅是一个这个抗战胜利的一个纪念，甚至呢是一个对抗西方联盟，或者是有人这样讲反西方联盟的一个大会师。因为你看到了这一回啊，总共呢将会有26个国家的一个元首会来到这个天安门广场，跟着习近平主席一起来看阅兵啊。那当然呢，这些都是中国的这个朋友圈们啊。那当然你可以想到的是，普丁一定来嘛，金正恩也来，你很难得看到一个场合又有普丁，又有金正恩，又有习近平哦。然后呢，你又看到了都是一些中国的好朋友们，这个老友记啊，通通都这个聚集在这个天安门广场了，很多国家都来。但是呢，有些国家呢不来哈，这个不来之外呢，还叫大家都不要来。好，那是日本啊。当然啦，你就可以想见嘛，因为这个抗战胜利的一个80周年，对日本来讲就是他战争失败的80周年，是很没面子嘛，对吧？所以呢，这个日本就讲了，他说今年这个中国的活动啊，这个充满了浓厚的一个反日的一个气氛，反日的意味很浓厚，所以呢，他就是这个呼吁西方国家、欧洲国家、亚洲国家不要来参加。他说呢，你参加了之后呢，就是你这个被中国牵着鼻子走，就是中国呢是这个主导的一个历史观，他想要影响大家，所以你们不要被他影响，不要去参加。好，这日本讲的。但是呢，这个中国的一个外交部立刻就非常也严正的告诉大家，他说怎么会不要来呢？他说这个日本啊，你们这个当初啊，你们这个侵略战争，那你输了之后，你应该要这个正视你的历史，你要反省错误，怎么会让大家不能把真话说出来，还要叫大家不要来呢？不过呢，其实日本啊，在战争失败了之后啊，他这个你知道躲在角落里啊，我就是在那个地方没有很多年。后来呢，你就看到这个日本它经济崛起了之后啊，想尽办法要把这个过去的一个这个暗黑历史啊给掩盖住，想尽办法要美化它，想尽办法呢要粉饰太平。所以呢，你就看到这个从2015年以来哦，日本呢它是每年的编列大笔的预算做什么？对外宣传，大外宣。好，我们要带您来看到它有一个单位，日本的外务省，我念给大家听，叫做海外战略信息传播。海外的
战略讯息传播，你看看哈，这个就是要美化他们的一个这个国家的一个形象的一个单位。这个单位呢预算很多，这个单位呢，你看看它从2015年一直到今年哦，10年来它的预算高达560亿日元，和新台币是110多亿哎，干嘛？全部都在美化日本的形象。多好就往哪里讲哈，然后呢，有人说这个日本不好的话呢，马上铺天盖地的掩盖那样的一个新闻，所以还有这么多的一个这个公关预算啊，都是在这个大外宣告诉大家这个日本有多么样的美好。那所以呢，这个单位就是要改造日本的战败国的国际形象。那现在呢，你这中国真的每10年就给我来一次掀我的疮疤，然后呢，就是抗战胜利从70周年开始，习近平主席呢就办了这个第一次的抗战纪念啊，这个70周年的一个这个大阅兵，然后呢，以后每10年办一次，今年呢就是抗战胜利80周年，哇，那你就可以想见，抗战胜利90年也来，抗战胜利100年是不是更应该盛大举办？所以呢，这个日本就是每10年就被你这个剜心一次，每10年伤口就被你扒开来流血，每10年就要让你想到你当年是怎么样战败，你这个侵略国，所以呢，日本就很气嘛，所以呢才编了很多的预算。那我们就来看接下来会不会编更多预算，把这一段历史看能不能把它掩盖在历史的灰烬当中。好，但是呢，大家就来看到的是近来啊，当然还有人说这次的阅兵呢是一个很大的一次展售会。因为呢，中国也在把它的军武往外卖。好，我们要看到，这整个国防产业啊，真是这个蒸蒸日上啊，这个日进斗金啊。近来很多的战争到现在其实也没有善了，比如说你看到以哈战争，比如说你看到巴基斯坦跟印度哦，虽然现在看起来好像暂时和平，但也很难讲。然后呢，你又看到这俄乌战争不是还在打吗？所以呢，你看到这次哦，这个国防产业的一个这个成长率非常惊人。2024年整个全世界的国防产业啊，2.7兆美元，而且连年上升。甚至呢，北约已经说了，他们希望在10年之后，每个北约国家的成员国，他们的国防预算都可以占到它 GDP 的5%以上。现在多少？现在是要求他们占到2%以上，还很多国家没达到。那接下来呢是要求每个国家要 GDP 5%以上，所以你就知道了哦，他们要花好多钱买这些军事，买军火，然后呢放在这样的一个国防预算当中。所以呢，这个全世界的一个国防产业的年复合成长率是8%以上，这是一个很惊人的一个成长速度，所以你就看到国防产业应该真的是蒸蒸日上，会赚很多钱了哦。那中国当然希望可以努力在这个部分可以分一杯羹哦。过去呢，这个中国出口了非常多的一些军武，主要这个大概有出口到44个国家，2/3都是卖给巴基斯坦，所以巴基斯坦应该是一个大客户，果然是铁杆兄弟国家。好，那这一次呢，就有人讲了，哇，那是不是接下来这次大型的展售会，这个巴基斯坦这个巴铁朋友来，赶快看一下有什么你想买。卖给你算便宜价。好，那其实呢，中国啊，中国的一些军工相关的一些个股啊，这个从今年初以来也是飙升的非常惊人哦，飙到不得了的，那个本益比已经高到比天还高了哦。举一个例子啊，像是这个专门做歼35隐形战机的中国的这家中航沈飞，中航沈飞呢，它的一个股价非常高，然后呢，它的本益比已经高到234倍，比它的同业洛克希德马丁哦，只有这个16.9倍哦，这是天差地远了。不过呢，讲到了这个洛克希德马丁啊，这个近来的消息，当然是川普想要入股它，要把美国政府入股洛克希德马丁，然后华尔街就很紧张，觉得说你怎么？是个美国在跟中国学吗？企业都要国进民退吗？你这个入股了英特尔还不够，你还要入股你的洛克希德马丁。但是呢，这个美国政府说，他说因为这个洛克希德马丁反正也都是拿政府的订单啊，你就吃政府的这个饭，你就捧政府的饭碗，那你赚的钱分一点回来，我入股你，这样哪里不对？你就听起来就是乍听之下好像是讲的挺有道理，因为呢，川普就是把这个政府当成一家企业在经营嘛。你如果用企业去想它，你就觉得他讲的很有道理，对不对？但不对啊，但你是政府啊，你是政府怎么会去入股一个这个民营的一个这个军火公司呢？那以后这家公司它如果还要对其他国家做生意呢？那你这个背后是美国政府，那你不就跟你现在在质疑说，人家不是美国一直质疑说华为后面就是这个中国政府吗？那你现在都在做人家一样的事情啊。所以呢，不管啦，现在华尔街大家就是
不断在讨论这件事情到底会带来什么样的一些后遗症哦，还在讨论，我们就让这个子弹继续飞，我们到最后再来告诉大家的结论是什么。但是呢，要告诉大家的就是近来呢非常多的一些军工股哦，无论是在中国或者是在美国或者是在台湾，军工股呢都不断的有非常大的一个飙涨的空间，背后呢就是刚刚告诉大家的。地缘政治非常的紧张，很多战争都还在持续。最重要的是，现在很多国家都必须要提高它的一个国防预算。那这件事情呢，已经是会实现的一个事实，也难怪这些军工股呢表现得非常杰出了。只是呢，接下来本益比已经这么高了，你这个时候还要抢进吗？可能要多想想哦。这是今天帮大家整理的一个内容，希望你喜欢喽。我们下回见，拜拜。